采用加强金刚弹簧，轻松回弹寿命长，轻松升降不费力，手动泄压，便捷省力，脚踏泄压，无需手动按压，操作更省心。安装教程：首先要把叉车的销子打开，轴平移到一旁，手柄中的链条要拿到外面，对准轴放好，然后轴穿进去会回到原位，链条从轴的中心孔中穿过，调节螺丝安装在脚踏板上，下按手柄拔出实心轴即可完成安装，实心轴一定要最后拔出。